好调经理呢吗？我突然就想起我调经理，还绳坐在饭桌那边，哎，严重，麦克风导铁丝烧断了。我不知道为什么这次就今年突然就有鼻炎了。久久不归，你是干什么去了？吃饭呀。兄弟们，离不离谱？我跟他一块儿，我们出去玩儿，在外面野地里，我调井里了。那个时候，小的时候，我妈送我去学舞蹈，我不的，我偏要去学那个跆拳道。不行，不是，他不是有鼻涕，他是不通，鼻子不通，然后觉得自己可酷。完了，谁在骂我？感谢子月哥哥的20月见识续费。对，肯定是我妈，我妈肯定骂我说我是缺心眼情况，挨揍。不也是很正常？你还能跑？这是打开瘦脸，小脸，变形。然后我要是把它全部打。